你怎么来了？没想到会遇见你。三次偶然造就命定。你说的对，把那句俚语当做一个好兆头也不错。嗯，怎么不说话？ 家里的洗发露换了吗？闻起来和之前不太一样。嗯，靠得近才能闻出来，很适合你。好了，我帮你吹干吧。等一下，衣领这么扯来扯去就……哎。 算了，按照你喜欢的来吧。总感觉你摸我脑袋的时候，像是在摸别的什么。 虽然我从来没有后悔过自己的选择，但我们的确因为工作而要面对很多离别。如果这注定是成就完整的自我需要付出的，就让我更加用力的过出我们相聚的时间吧。